This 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各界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and 菲律宾南安同乡总会 Philippine Lam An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观众朋友们，大家早上好，这里是菲中新闻台 CNTV。今天是11月22号，星期五，我是卢瓦勒沈庄琳琳。让我们看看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Here's your latest news. Filipinos' net trust in China fell from poor to bad, while trust in the United States remained excellent, according to the third quarter 2019 Social Weather Survey.根据2019年第三季度的社会气象站民调，菲律宾人对中国的净信任度很差，而对美国的信任度维持在优秀。Extending martial law in Mindanao for the fourth time will depend on the recommendation of the military and police, President Duterte said on Tuesday night. 杜特尔特总统周二19号晚间表示，年来老早是否第四次延长戒严令将取决于军方和警方的建议。The Department of Health on Wednesday confirmed 3 new cases of polio in Mindanao, a 2-year-old girl from Maguindanao, a 1-year-old boy from Cotabato City, and a 4-year-old girl from North Cotabato. 卫生部周三20号表示，该国近日再录得三例新的脊髓灰质炎病例，使得本国自今年8月的病例总数已达到7例。Boris Johnson has pledged to keep Sajid Javid as his chancellor after the general election. 英国首相鲍里斯·约翰逊18日承诺，如果保守党下月赢得议会选举，现任财政大臣赛义德·贾维德将留任。详细报道，广告之后马上回来。Don't change that channel, 请不要转台。Republic 广网 CNTV。This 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旅菲各校友会联合会 Overseas Chinese Alumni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and 菲律宾校友联总商会 Philippines 校友联 Chamber of Commerce. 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是菲中新闻台总部，早安，我是 Luella Chen 庄琳琳。首先带您关心今天的国内重要新闻。Filipinos' net trust in China fell from poor to bad, while trust in the United States remained excellent, according to the third quarter 2019 Social Weather Survey. 根据2019年第三季度的社会气象站民调，菲律宾人对中国的净信任度很差，而对美国的信任度维持在优秀。据飞龙网报道，社会气象站的调查显示，对中国的净信任度为-33%，21%信任中国，54%不太信任中国。这比2019年6月的-24%较差，下降了9个百分点。社会气象站表示，自1994年8月对各国进行信任度调查以来，在51次民调中，中国只有9次获得正面的净信任度。中国的净信任度在2010年6月达到最高分-17分，而在2015年9月达到最低分-46分。菲律宾人对美国的信任度仍然保持在优秀评级，达到正72分。
80% 信任美国 ,8% 不太信任美国，几乎与上个季度的正73分相同。澳大利亚和日本分别获得正37分和正35分的好等级。此次调查于2019年9月27日至30日进行，对全国1800名成年人进行了面对面采访，抽查误差为加减 2.3%。CNTV 综合报道。Extending martial law in Mindanao for the fourth time will depend on the recommendation of the military and police, President Duterte said on Tuesday night. 杜特尔特总统周二19号晚间表示，年来老岛是否第四次延长戒严令将取决于军方和警方的建议。据飞龙网报道，他在总统府的新闻发布会上说，我将交由军方和警方提出建议。杜特地补充说，戒严令是军事方面的事情，他们会对缅南老岛的局势进行评估。总统说，他尚未收到有关取消或延长菲律宾南部戒严令的建议。国防部长洛伦扎纳早前表示，他不倾向于延长戒严令，而是呼吁制定更严格的反恐法。同时，警方希望在缅南老岛的特定地区实施戒严令。2017年，政府军与受伊斯兰国启发的激进分子在马拉威市发生武装冲突后，杜特地总统首次宣布缅南老岛进入戒严状态。在马拉威市于2017年10月17日获得解放后，杜特地在2018年再次要求延长戒严令，并将延至2019年年底。CNTV 综合报道。The Philippine National Police has begun enforcing the ban on e-cigarettes or vapes in public areas, a day after President Duterte issued the order.菲国警周三20号开始执行杜特尔特总统下令禁止在公共场所使用电子烟的命令。据菲龙网报道，菲国警负责人雅甘博中将说，所有违反者都将被逮捕，没收的物品将得到妥善处理。他还宣布各地区的警局为无电子烟区。他补充说，菲国警还将与各地方政府机构和电子烟商店进行协调。杜特地总统周二晚上下令实施这项禁令，因为他将吸电子烟比作吸烟，他早前已在全国范围内禁止吸烟。总统于2017年发布一项行政命令，禁止民众在公共场所吸烟，该规定适用于常规卷烟。菲律宾拥有约100万个电子烟使用者，本国上周证实首例报道与使用电子烟有关的疾病案例，涉及一名来自中卫师耶区的少女。卫生部较早前呼吁彻底禁止使用电子烟，该部门警告民众，电子烟不是经过验证的尼古丁替代疗法，仍可能导致肺部疾病。一个反烟草组织呼吁杜特地重新考虑他的禁令，因为他剥夺了大约1700万菲律宾吸烟者的可行替代品。CNTV 综合报道。The Department of Health on Wednesday confirmed three new cases of polio in Mindanao. A 2-year-old girl from Maguindanao, a 1-year-old boy from Cotabato City, and a 4-year-old girl from North Cotabato. 卫生部周三20号表示，该国近日再录得三例新的脊髓灰质炎病例，使得本国自今年八月的病例总数已达到七例。据飞龙网报道，在一份声明中，卫生部将患者确定为来自马尼拉老省的两岁女孩、来自古岛市的一岁男孩和来自北古岛省的四岁女孩。卫生部表示，患者的样本被送往日本热带医学研究所和日本国立传染病研究所，在那里他们的脊髓灰质炎检测呈阳性。根据卫生部的记录，两岁女孩和一岁男孩都未接种疫苗，而四岁女孩则未完成疫苗接种。三例病例均在古岛市地区医疗中心收治。卫生部长弗朗西斯科·杜克
敦促父母在11月25日至12月7日为孩子接种疫苗。卫生部的疫苗接种活动将在缅南老岛和大敏区举行。脊髓灰质炎是一种高度传染性疾病，是由脊髓灰质炎病毒侵入神经系统引起的，症状包括发烧、疲倦、头痛、呕吐、脖子僵硬以及松软的胳膊或腿突然发作。严重的脊髓灰质炎病例还会导致永久性麻痹甚至死亡。 CNTV 综合报道。She won't hesitate to quit her post as chairperson of the Interagency Committee of Anti-Illegal Drugs if President Duterte himself will ask her to leave, supposedly for losing his trust, Vice President Lenny Robredo said yesterday. 尽管杜特尔特总统对其缺乏信任，但副总统林丽丽周三拒绝辞职，反毒沙皇的职务。据飞龙网报道，他说如果总统不满意他作为反毒品机构监委员会联席主席的表现，那就应该解雇他。但是如果没有命令，他将继续他的工作。林丽妮表示，如果他不想我留着，或者他在任命我的时候犯了错误，那么就直接说出来。杜特地周二表示，他不信任他，因为作为反对党领袖，他可能会泄露有关反毒品战争和政府的机密信息，包括有关与中国打交道的信息。在同一讲话中，杜特地说他不会解雇林丽妮，并承认他正在努力工作。参议员班费罗·陆逊表示，很明显，杜特地希望在不解雇林丽妮的情况下，让他自己离开反毒品机构监委员会。他在一份声明中说，总统现在等同于让他主动请辞，我认为他的任命现在变得站不住脚，因为他没有相称的职权责任。杜特地表示，他只会让林丽妮获得他需要知道的机密信息，这也呼应了执法机构的立场，即警惕地向林丽妮提供高价值毒品目标的清单。 CNTV 综合报道。休息一下，广告之后菲中新闻台马上回来。 Don't change that channel. Coming up next, Boris Johnson has pledged to keep Sajid Javid as his chancellor after the general election. 英国首相鲍里斯·约翰逊18日承诺，如果保守党下月赢得议会选举，现任财政大臣赛义德·贾维德将留任。广告之后马上回来。 Don't change that channel. Look public ball on CNTV 菲中新闻台。This portion is brought to you by 有利东方旅游有限公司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JQ International Construction Incorporated 吉桥国际建筑有限公司高层大厦建筑公司众合同守信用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继续收看菲中新闻台 CNTV， 我是 Luella Chen 庄琳琳。接下来我们将镜头转向国际方面。Boris Johnson has pledged to keep Sajid Javid as his chancellor after the general election. 英国首相鲍里斯·约翰逊18日承诺，如果保守党下月赢得议会选举，现任财政大臣赛义德·贾维德将留任。据英国《泰晤士报》报道，贾维德本月与首相顾问就政府借贷新规和减税规模爆发激烈争吵，触发对这名财政大臣前途的猜测。
约翰逊18日出席英国工业联合会年会并发表演讲，期间回答是否让贾维德留任时给出明确保证，即保守党如果赢得选举，贾维德将继续出任财政大臣。不过约翰逊为胜选后是否调整内阁留出余地，说不会回应涉及其他保守党高层人士安排的疑问。保守党正尽力避免给外界留下稳操胜券的印象。一名观察人士认为，竞选活动由约翰逊主导，意味着保守党胜选后首相可以随意更换幕僚。另一名保守党高层人士认为，内阁大臣们知道约翰逊胜选后势必调整内阁。泰晤士报报道，贾维德和内政大臣普利蒂·帕特尔的竞选曝光更高，外交大臣多米尼克·拉布负责脱欧准备的兰开斯特公爵郡大臣迈克尔·戈夫和国际贸易大臣伊丽莎白·特拉斯曝光度相对低，另有三名阁僚因为助选不利与首相不合或影响力低而可能遭到替换。 CNTV 综合报道。Global stocks slumped Wednesday as trade talks between the U.S. and China appeared to near an impasse, with President Trump threatening to raise tariffs further. 美国三大股指周三收跌，因为此前有报道称美中贸易协议将推迟。同时，中国官方对香港示威者的镇压使贸易协议复杂化。据报道，道琼斯工业平均指数下跌112.93点，收于27,821点，跌幅0.4%。标准普尔500指数下跌11.72点，收于3,108.46点，跌幅0.4%。纳斯达克综合指数下跌43.93点，至8,526.73点，跌幅0.5%。停滞不前的美中贸易谈判令股市承压。路透社周三援引知情人报道称，美中贸易协议可能会拖到明年，因为北京方面正敦促更广泛的削减关税，而特朗普政府则相应要求中国做出更多改革。两国在一些核心问题上仍然存在分歧，包括北京要求取消关税以及华盛顿要求购买更多农产品。在双方宣布将签署第一阶段的六周后，谈判前景仍然存疑。同时，美国参议院周二通过了《香港人权与民主法案》，谴责镇压并承诺支持香港。北京立即对此提出了批评。该法案已于周三在众议院通过，送交特朗普总统签署或否决。此举将加剧美中的紧张关系。华尔街还分析了美国联邦储备委员会10月议息会议的会议记录，当时美联储将利率下调了0.25个百分点，这是2019年来第三次降息。CNTV 综合报道。下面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天气。The center of severe tropical storm Sada or Feng Wong was estimated based on all available data at 420 kilometers east-northeast of Aparicagayan or 340 kilometers east of Basco Batanes. With maximum sustained winds of 95 kilometers per hour near the center and gustiness of up to 115 kilometers per hour, it's moving north-northwest at 25 kilometers per hour.Meanwhile, at 3 a.m. today, the low-pressure area, formerly Ramon, was estimated based on all available data at 55 kilometers west-southwest of Iba, Zambales. Paminsan-minsan mga upag-ulan na may pagbugso ng hanging dulot ng STS Sara ang mararanasan sa Batanes at isla ng mga Babuyan. Maulap na kalangitan na may kalat-kalat na mga pag-ulan at pagkidlat-pagkulog ang inaasahan sa mga lalawigan ng Abra,Apayao, Mountain Province, Ifugao, Benguet, Kalinga, Ilocos Norte, Ilocos Sur, La Union, Pangasinan, at Aurora, sanhi ng mga labi ng LPA na dating Ramon, samantalang sanhi ng STS Sara sa Isabela, Quirino, Nueva Vizcaya, at natitirang bahagi ng Cagayan. Katamtaman hanggang sa malakas na hangin mula sa Hilagang Silangan ang iira sa Hilagang Luzon at sa lalawigan ng Aurora.Ang mga baybayin dagat ay magiging maalon hanggang sa napakaalon. Daming chi, 今天的温度是25到32度，地窑是15到22度，宿雾是25到32度，达沃是24到33度。And that's your latest weather forecast. 我是 Luella Ching 庄琳琳，祝大家有美好的一天。
广告之后还有华社新闻，请不要转台。 Mubarak Ball on CNTV。继续收看菲中新闻台 CNTV， 我是 Luella 陈庄琳琳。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华社新闻。Chinese Commercial News held its 100th anniversary celebration at the Century Park Hotel last November 19. 菲律宾商报创办100周年庆祝大会11月19日晚驾座世纪公园大酒店隆重举行。中国驻菲律宾大使馆谭琴生临时代办出席并致辞，菲律宾国家旅游部部长 Bernardo Romulo Buyat、 总统府通讯部副部长 Marvin Gatbayat 以及华社主要团体代表出席并致辞，菲律宾政要、海内外媒体代表等出席庆典仪式。谭琴生代办在致辞中说，对商报一百年来所取得的成就与做出的贡献表示热烈的祝贺。他希望各位媒体朋友能扮演好三个角色：一是客观公正的传播者，二是务实合作的推动者，三是民心相通的促进者。布亚特部长在致辞中对商报坚持不懈走过的一百年历程表示钦佩和赞扬，同时也对商报为促进菲中两国人民之间的友好关系所发挥的作用表示肯定。 Gatbayat 副部长在致辞中表示，商报将继续担任总统通信部在传递政府信息和反对假新闻的重要伙伴。商报副董事长庄金耀致欢迎词，商报社长余庆文致开幕词时回顾了商报一百年所走过的艰辛历程，商报副总裁王秋玄和社长余庆文赠送纪念品给国家旅游部布亚特部长。非华商联总会理事长林玉庆、菲律宾工商总会永远名誉董事长蔡聪庙、菲律宾中华总商会永远名誉会长李冯武等先后致辞。嘉宾演讲之后，该报董事会向来宾们祝酒，随后举行余长庚评论集发行仪式。副董事长蔡志增介绍主讲人，菲中电视台副台长庄琳琳担任大会司仪。CNTV 综合报道。 Filipino-Chinese General Chamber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celebrated its 115th anniversary and 72nd induction ceremony last November 18 at East Ocean Palace. 菲律宾中华总商会庆祝成立115周年暨第72届职员就职典礼11月18日晚驾座东海皇宫酒家隆重举行。中国驻菲律宾大使馆罗刚灿灿兼总领事出席并致辞，该会永远名誉会长李峰武博士担任监事员并训会，菲律宾工商部长拉蒙洛佩兹担任大会主讲人，非华商联总会理事长林义庆、非华各界联合会主席杨华红等先后致辞，菲律宾政商界要人、非华友好团体代表等应邀出席典礼仪式，会长许宗新担任大会主席，
他在致辞中说，我们维护华人华裔的合法权益，争取应有权利，反对任何歧视性规定。我们开诚布公，加强与各社会团体、社会各界的沟通与合作，积极配合开展活动，营造和谐社会的良好气氛。我们加强与各地中华总商会等华商组织及该地商会的联络交流，应邀组团世界华商大会，组团参加厦门国际投资贸易洽谈会暨一带一路投资大会。我们关心中非的友好关系，支持一个中国的政策，为菲律宾大社会的繁荣昌盛而尽力。菲律宾中华总商会融入菲律宾主流社会，参与本地区的合作框架及推动一带一路携手合作发展经济。新界理事长蔡南文在致辞中说，本中华总商会与菲律宾华侨善举总会合作无间，将继续相互配合进行社会慈善公益、人道主义服务，配合政府扶助贫困，开展民生方案，向参众二院及政府各部门的沟通提供建设性的建议，提出意见，反映民意。我们关心中非的友好睦邻关系，关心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支持一个中国的政策。我们将加强与非华各社会团体、社会各界的沟通与合作，营造和谐社会，维护一个团结、安定、安居乐业的非华社会，为菲律宾大社会的繁荣昌盛而尽力。执行副理事长李贤策致谢词，副理事长谢明洲、李贤润分别介绍主宾席贵宾以及主讲人，蔡正卫、王玉新担任大会司仪。仪式之后进行了余兴节目表演、聚餐以及幸运抽奖等活动。CNTV 综合报道。 Chairman 玉伟娇 of YTO Express, one of the biggest courier and logistics companies in China, has led a delegation from the Shanghai Zhejiang Chamber of Commerce for a business visit here in Manila. 圆通速递股份有限公司董事局主席玉伟娇11月20日率上海浙江商会一行来马尼拉进行为期三天的商务访问，深入探讨物流行业来非投资与合作的发展机遇。秉承一带一路伟大倡议，圆通快递董事局主席余卫娇率上海浙江总商会一行12人访菲，在物流、电子商务、医疗、地产建筑、码头工程、金融和旅行服务等领域进行深入交流座谈，并与菲律宾总统投资顾问安东尼奥·卡布里塔斯律师咨询了菲律宾投资环境。卡布里塔斯律师在交流会上鼓励浙商人士考虑在菲律宾经济特区投资扩展业务，享受菲律宾经济快速发展的优势。圆通速递有限公司是一家集新快递物流、新零售、新科技、新航空、新金融等为一体的国内国际协同发展的大型集团。创立于2000年，圆通于2016年10月在行业内率先上市，截至2018年底，圆通全网拥有分公司4000多家，服务网点7万多个，转运中心133个，员工45万人，快递服务网络覆盖全国31个省、自治区和直辖市，县级以上城市已基本实现全覆盖。截至目前，圆通航空拥有自有权货机12架，开通国际航线16条，已基本搭建起覆盖国内各大区域的航线网络。此行访菲地接工作由菲律宾浙江总商会在会长张洪阳带领下顺利展开，在菲期间将与有关行业人士进行对接，商讨合作机遇。 CNTV 综合报道。以上是 CNTV 新闻的全部内容。 You can also catch today's newscast on our Facebook page, YouTube channel CNTV 菲中新闻台 and our website www.chinesenewstv.com。 您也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CNTV Philippines。 感谢您今天的收看，我是 Luella Chen 庄玲玲。 Goodbye and see you on Monday.
This program wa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各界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菲律宾南安同乡总会 Philippine Lam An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 旅菲各校友会联合会 Overseas Chinese Alumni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and 菲律宾校友联总商会 Philippine 校友联 Chamber of Commerce